哎，这里！哎呀呀呀！哎呀！喵！哎呀！你把它掏出来。今天在高架上面，因为下很大雨，然后看到一只小奶猫，然后就把车停下来了，想把它弄上车。停下来之后就找不到了，车底下也没有了，然后旁边花坛里也没有。是这样开吗？我问一下那个，喵，没有哎。你看，是在车里啊？对啊，喵，在车里，在车里。我真的听到在前面。它下面有个喵。哎，这里！哎呀呀呀！哎呀！哎呀！喵！哎呀！你把它掏出来，你小心点。哎呀！哎，你小心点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来。这里出来。我靠你！哎呀，这样吓死我们了你！还挺精神的。喵！嘿，来，吃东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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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里。来，来。现在是下午5点，然后我们准备带它去那个宠物医院看一下。今天刚捡的，在高架上。这应该有票的。600。哦，应该是口香糖。口香糖？汽油粘放的呀，汽油挥发掉的呀。干什么？没事没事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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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没事。你小心。烦我。
接你的小妹妹。嗯。